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新唐人晚间新闻。今天是美东时间的11月13号，星期四。今天新闻的主要内容有：川普总统签署法案，结束史上最长政府停摆；孙文案开审 ，FBI 对纽约亲共社团了如指掌；广州铜钱大厦3度流拍，昔日财富地标遇冷。您正在收看的是新唐人晚间新闻，在美国纽约总部为您播报。周四，美国总统川普签署培育未来行政命令，推动全国寄养儿童支援计划。第一夫人梅拉尼亚也致辞，强调这是川普政府优先推动的儿童关怀政策。来看记者张亮发自白宫的报道。周四，美国第一夫人梅拉尼亚表示，川普总统长期关注美国寄养制度中的儿童福祉，并签署这项培养未来行政命令，帮助寄养儿童在成长过程中获得更多的支持与机会。川普指出，这项行政命令将提供关键的资源，帮助寄养青年顺利过渡到独立生活，建立成功而快乐的人生。With this order, I'm directing the heads of the key federal departments and agencies to establish a Fostering the Future program in coordination with our wonderful First Lady's office. It aims to establish a comprehensive network connecting federal departments and agencies, private sector's businesses, higher learning institutions, and charitable organizations. This will create new educational and employment opportunities countrywide. 川普同时宣布，新计划将让寄养青年能充分运用联邦税收奖学金制度，进一步拓展教育和就业机会。川普强调，这是延续政府重大减税和放宽监管政策的重要一环。Establishing will also create an opportunity for foster youth to take full responsibility of the federal tax credit scholarship program established by the One Big Beautiful Bill. 此前一天，川普于周三晚间签署国会通过的临时拨款法案，为联邦政府提供资金到明年1月底，正式结束了长达43天的创下美国历史最长纪录的政府关门。不过两党在医疗补贴问题上的分歧依然严重，多名议员警告，若未能在明年1月底前达成新的拨款协议，联邦政府恐将再次面临关门风险。新唐人电视台记者张亮、易兴，美国白宫报道。美国政府结束了史上最长关门。周三晚间，总统川普签署国会通过的临时支出法案，为政府提供资金到明年1月底，也宣告长达43天的停摆正式结束。On this vote, the yeas are 222, the nays are 209. The bill is passed. 众议院周三晚间以222票对209票通过临时支出法案，随后送交白宫，由川普总统签署生效。投票结束后，众议院议长约翰逊表示，这场停摆毫无意义。We feel very relieved tonight. The Democrat shutdown is finally over, thanks to House and Senate Republicans who stood together to get the job done. 川普总统晚上约10点25分在白宫签署法案，正式结束长达43天的政府关门。For the past 43 days, Democrats in Congress shut down the government of the United States in an attempt to extort American taxpayers. 川普强调，这次停摆造成严重损失。Over the past 7 weeks, the Democrats' shutdown has inflicted massive harm. They caused 20,000 flights to be canceled or delayed. They deprived more than 1 million government workers from their paychecks and cut off food stamp benefits for millions and millions more Americans in need. 根据这项法案，政府经费将延长到2026年1月30日。农业部、退伍军人事务部和国会这3个部门则获得全年资金，但医疗保险补贴问题仍是潜在危机。民主党警告，如果年底前未能延长平价医疗法案的税收抵免，政府明年1月可能再度面临关门的风险。对许多联邦员工而言，这场漫长的停摆终于画下句点。国税局员工艾萨克斯坦在停摆期间靠卖热狗为生，如今终于能够重返工作岗位。
I very much look forward to going back to work as soon as possible. 而政治学者指出，接下来双方的焦点将转向谁能主导舆论。What will be interesting, and this is always interesting in following politics, is narrative change. The Democrats figure out a way to sell this as a victory. 经济学家估计，这次停摆让美国经济损失大约1500亿美元，明显拖累美国第4季度的 GDP 成长。新唐人电视台记者尚静纽约报道。周三，纽约州长前副幕僚长孙文和丈夫胡肖出庭受审，面临包括未登记为外国代理人、电汇欺诈、贿赂和洗钱等多项联邦重罪指控。来看记者的报道。庭审的第一天，检方传唤了4位证人，包括联邦签证官和联邦调查局人员。值得注意的是 ，FBI 在当庭直接指认了多位纽约侨社亲共人员，对社区情况了如指掌。助理检察官沙米在开场陈词中强调，孙文是可以被收买的。检方还指出，纽约州长前副幕僚长孙文出卖纽约州的利益，协助中共在纽约推动政治意图，包括操纵采购合约、收取数百万美元回扣、阻止驻纽约台北经济文化办事处接触州长办公室，并涉嫌伪造州长霍楚签名，协助中共使团取得美国签证。检方还指控孙文与前河南同乡会会长、中国侨商联合会会长以及中联馆负责打压台湾、法轮功、西藏、新疆和民运的侨务组领事李清关系密切。不光是在经济领域的，就是套取情报啦等等，其实还实施这种跨国镇压，拉拢政界人士，用各种各样的方式来影响美国的政策，等等吧，就是要想让这些政策呢能够倾向于对中共有利。孙文的案子绝对不是孤立事件哦，它本质上是中共的全球间谍战的一环。只要东窗事发，那中共不但保不了他们依附的外国官员也一样保不了他们。庭审由曾主审墨西哥毒枭艾兹古斯曼案的资深法官科根主审，预计将持续3到4周。新唐人电视台记者于良上镜纽约采访报道。周4下午，纽约台湾会馆老人中心举行了感恩节和庆生会聚餐，上百位耆老欢聚，提前共度节日，场面热闹。现场有聚餐、歌舞表演、分发蛋糕等活动，气氛热闹非凡。百位老人齐聚一堂，共度美好时光，同时为生日在11月的成员庆生。因为很多老人有些人是因为自己住没有亲人，或是说没有其他的朋友，那他们来这里老人中心，在台湾会馆老人中心，他们就觉得好像是第2个家，那可以出来跟人家互动，这样才不会就说生活不会太寂寞这样子。现场还有经典歌曲表演，老人中心借此机会感谢多年来付出的义工。我们这个华人同胞在这个海外生活，大家其实都是游子，特别不容易。我特别 appreciate 这样子的一个社群，然后呢可以就是大家都非常 very supportive， 然后呢彼此协助，然后呢彼此感恩，彼此联系。刚好今天这个感恩节的活动，感谢这个 society 所有人的这个协助还有贡献。感恩节是在一个美国一个假日，所以基本上很多人在那一天都会放假，所以很好一个机会，那一天休息一下，而且真的可以跟家庭朋友在一起。我也是一样今年我哥哥他是在加州，他也是飞回来在纽约，可以跟我妈妈在一起。新唐人电视台实习记者应翔纽约采访报道。接下来请看本期的美国聚焦。周三，美国铸币局正式停止生产1美分硬币。财政部表示，此举是为了节省制造成本。The cost savings of ending penny production will save the American taxpayer approximately $56 million a year in just production cost alone. 周四，美国国土安全部部长克里斯蒂诺姆向在政府停摆期间仍持续执勤的运输安全管理局人员发放奖金支票。他宣布，凡是在这次长达43天的停摆期间坚守岗位的 TSA 员工，都将领到1万美元的奖金。But we will be looking at every single TSA official that helped serve during this government shutdown and do what we can to recognize that and help them financially with a bonus check to get them and their family back on their feet. 周四，一位知情人士透露，
电信公司威瑞森新任执行长丹·舒尔曼推动重组计划，预计裁减约15000名员工，相当于公司总人力的15%，创下威瑞森史上最大规模裁员。消息人士指出，这波裁员最快下周启动。消息曝光后，威瑞森股价不跌反涨，盘中上扬约1.4%。目前，公司发言人拒绝回应。新唐人电视台记者尚静纽约报道。周三，美国交通部发布公告，揭露加州非法发放了1.7万张商业驾照，并敦促将其吊销，否则将收回1.6亿美元的联邦资金。来看本台记者陈曦的报道。好的，主播。美国交通部长达菲周三宣布，加州机动车辆管理局承认曾非法向17000名危险的外国驾驶者核发商业驾驶执照 （CDL）。联邦汽车运输安全管理局正在对这些驾照进行审计，并将全部吊销。事件起源于今年8月，一名外籍司机在佛州酿成车祸，导致3人死亡。肇事司机不会英语，也没有通过道路标志测验，却在加州和华盛顿州获得了驾照以及工作许可。达菲对此提出批评，并曾警告加州、华盛顿州和新墨西哥州将因此失去联邦资金。其实早在5月份，达菲就签署了一项关于加强对商用卡车司机英语语言能力执法的新准则。没有遵守要求的司机将被勒令停止营运。而7月份，加州公路巡逻队公开表示，他们无意遵守这项重要的联邦法规。纽森办公室在社媒上回应说，加州确实要求英语能力测试，而且必须通过才能取得商业驾照。您可以自行查阅相关规定。而教育部宣布，调查发现加州未能遵守规定，因此将扣留加州超过4000万美元的拨款。美国联邦汽车运输安全管理局经审计发现，加州的非居民 CDL 项目存在漏洞，抽样调查记录中超过1/4违反联邦法规。达菲在周三的宣告中表示，加州州长纽森和加州政府几周以来一直声称自己没有做错任何事，但现在已经被现行证据揭穿，并强调这只是冰山一角。联邦汽车运输安全管理局目前已告知这些违规驾照的持有者，执照将于60天后失效，同时要求加州提供其所有非加州居民 CDL 的完整审计报告，以便核实执法进展。下面把镜头交还给主播。广告之后，我们将带您看到广州铜钱大厦3度流拍，8折没人要。被中国网民评为最丑建筑的广州地标铜钱大厦，在阿里法拍平台挂拍15天，却无人问津，消息迅速冲上热搜。广州源大厦也被称作铜钱大厦，这座以铜钱为造型、寓意财意滚滚的金色建筑，10月底在阿里法拍平台以13.6亿元人民币起拍，截至11月11日仍然无人报名竞拍。广州源大厦2010年开建，2015年正式启用，总投资大约10亿元。大厦高138公尺，一共33层，外形酷似铜钱，曾被戏称为是最丑建筑。2022年，母公司宏达兴业集团陷入债务危机后，铜钱大厦以55.89亿元起拍，如今已经是第3次拍卖，评估价降至近17亿元，而且打了8折，仍然无人问津。这栋被称为铜钱大厦的建筑，象征着中国城市化高峰期的炫富式地标逻辑，也就是重形象轻功能。如今3拍流标，不仅代表房市资金链的紧缩，也象征地方政府财政失血、资产泡沫化的现实。专家认为，这也反映出中国整体的资产价格正在进入一个失价的时代。而是中国房地产的泡沫破裂后，地方政府的财政紧收，企业资金链的断裂，商业办公需求大幅度的萎缩，导致大量的商用的物业无法变现。近年来，中国经济恶化，房地产市场持续坍塌，房价暴跌。9月底到10月上旬，中国多地国企挂牌抛售地标项目，同样是无人接盘。在中国城市资产遭受长期通缩，民众对未来失去信心，地方政府的造梦型的建筑也难套价值回归。
铜钱大厦这类象征性的地标，在经济繁荣时候视为一种非常好的投资品。第三代底价腰斩银无人，说明投资者已经不再相信这个城市能够提供有价值的回报。新唐人电视台记者李苑秋月采访报道。下面请看本期的中国1分钟。今年8月，陕西省韩城市政府牵头成立的民间借贷中心爆雷，金额高达人民币11亿元。11月10日，数百名投资者聚集在市政府门前追讨资金，10人被警察当场抓走，直到当晚7点才被释放。中国房地产巨头碧桂园地产再被冻结人民币12.3亿元，碧桂园还有被执行人信息62条，目前被执行金额近63亿元。中国经济不景气，医生降薪情况越来越普遍。据经济观察网11号报道，有的降幅达30%甚至一半，有些小县城的医生不得不兼职送外卖。12号，苏州千年古寺永庆寺突然发生火灾，其标志性的建筑文昌阁被烧得只剩下框架，起火原因正在调查。新唐人亚太电视整理报道。广告之后，我们将带您看到。加拿大公布最新建设项目，加强关键矿场地位。在今年9月，加拿大宣布了首批重大国家建设项目之后，周四，加拿大总理卡尼公布了第2阶段的国家重大项目计划，重点包括矿产和能源开发，加强加拿大在关键矿产领域的主导地位。加拿大最新一批列入审议的关键工程包括卑诗省的液化天然气项目、安省的镍矿开发、新布伦瑞克省的矿山计划，以及努纳武特的水力发电设施。这些项目将由国家重大项目办公室负责加快审批。政府表示，这一阶段的重大项目策略旨在发挥加拿大作为能源超级大国的潜力，推动经济多元化，并巩固加拿大在国际关键矿产供应链中的领先地位，预计可吸引超过560亿元投资，并创造约6.8万个高薪职位。My goal is that if Canada could become the NATO partner of choice, what we need is refining. That's the key. 全球已将关键矿产视为国家竞争力的指标。加拿大正被重新定位为清洁与传统能源兼具的超级大国。Each of the projects is transformational.But the bigger point is that their impacts will be amplified by being part of bigger national strategies to boost Canada's competitiveness. 新唐人电视台记者林夕，实习记者肖畅，加拿大报道。下面是今天的财经快报。美国国税局周四公告，2026年凡参与401退休计划的雇员，其缴款限额提升到$24,500美元，比2025年多了1000美元。同时，50岁以上储户的401补缴限额提升到8000美元，60到63岁人士的补缴限额提升到11250美元。美国人在政府提供的社安金之外，还会加入不同的退休金补贴计划，其中401针对私营企业。雇主通常为雇员按比例配送资金。数据显示，2024年有14%的401参与者的缴款达到上限，包含雇主配送款的平均储蓄率到达工资的12%。迪士尼股价周四盘前大跌了6.7%，开盘后最高跌幅超过9%。周四稍早，迪士尼公布了上季度财报，显示每股盈余为1.11美元，超过预期的1.05美元，但营收为224.6亿美元，低于预期的227.5亿美元。同时，公司宣布将提高股息，扩大2026财年的股票回购计划。另外，迪士尼表示将就 YouTube 停播节目一事抗争到底。10月31号 ，YouTube TV 突然停播了迪士尼的节目。短短14天，公司损失了6000万美元。周四是星巴克年度最重要的促销活动日——红杯日，但星巴克联合工会周四当天在全美超过40座城市的65家门店召集1000多名咖啡师，集体无限期罢工，以迫使公司提升咖啡师的薪资、缩短工时等。
联合工会自称代表星巴克550家门店的12000多名员工，但星巴克公司称，该工会只代表550家门店的9500名员工，占员工总数的不足4%。目前，星巴克已经同意跟工会谈判，但强调公司提供的平均30美元的薪资已经是零售行业的最佳工资水平了。广告之后，我们将带您看到美国自然史博物馆重现恐龙灭绝和地球重生。美国自然历史博物馆即将推出大型展览，以震撼的视觉和互动体验，带领观众重现一颗巨大的小行星撞击地球，再现地球毁灭和重生的时刻。冲击恐龙时代的终结大型展览将于11月17号在纽约的美国自然历史博物馆正式开幕。展览结合科学研究与沉浸式体验，带领人们重返那场改变一切的瞬间，见证生命的韧性与地球的重生。全景影片模拟小行星以约45000英里的时速撞击地球的瞬间，火光、震动与声浪让人仿佛身临其境。66 million years ago, a giant meteorite the size of Mount Everest changed life on Earth forever, making dinosaurs and giant reptiles that lived in the ocean, along with 75% of species on Earth extinct, never to be seen again. 展区中，孩子们可触摸三角龙脚趾骨真化石与灭绝海洋生物菊石的化石，透过亲手接触感受远古生命的痕迹。互动装置蕨类无线镜箱让参观者看见撞击后几乎只剩蕨类植物的地球，而数位测验则邀请观众找出与自己个性相符的白垩纪动物。These were cataclysmic events. Arguably, it was the worst day of the last half a billion years. But ultimately, this asteroid impact was a tremendous creative force. It was followed by rapid evolutionary diversification of groups and ecosystems, without which the world as we know it just wouldn't exist in this form. And 18英尺长等比例模型的三角龙正拉倒小树，27英尺长的苍龙则扑向蛇颈龙，生动重现史前生态的壮观景象。展览也提醒人们，在面临持续环境变迁与生物威胁的当下，保护地球物种多样化的重要性。新唐人电视台实习记者宁修综合报道。以上就是本期的晚间新闻，感谢您的收看，祝您晚安。